很用力，然后我今天要介绍就是 programming for the future。这个 future 当然不是未来的意思，但是等一下我在这个简报里面我会多次提到 future 的意义。那首先我要先讲看我们这个年代面对的挑战，因为如果没有挑战的话，我们就不需要想说这么多的解决方案，那我们就可以回家去。所以说呢，我们现在这个年代我们面对的挑战是什么呢？在1997年，我还是大一新生的时候呢，我第一次从教授耳中听到，原来 CPU 的发展是有极限的，因为光的绕设计干扰的原因，所以其实 CPU 的制程它是会有极限的。那它在碰到极限的时候呢，就是说它已经没有办法再 增加它的 clock speed。那时间快转到2006年，2006年呢 ，ACMQ 呢开始有专题介绍说 the future of microprocessor。他开始讲到，其实我们现在的 CPU 的时间呢，它已经clock speed 已经停止上涨了。那我们现在所取而代之，我们要用新的程式设计的模式来撰写程式。 所以说呢，Moore's Law 呢，其实在这边还是成立的，就是说呢，每18个月，我们的 CPU 里面的电晶体数量还是会增长一倍，但是呢，它的 CPU clock speed 已经不会再增长，取而代之的是说，每18个月，我们的 CPU 它的核心会多一倍。像是说我这台电脑在2007年买的时候，它是 Core to Dual， 它是两个 Core， 但是现在你如果要再买的话呢，就是 i7 就是4到 6个核心，所以说这个核心数会一直往上涨，但是我们的 clock speed 不会往上涨。那来的挑战就是说呢，过去我们当 developer 的时候呢，你可以说跟客户讲说，这个 ERP 系统很慢，不过不用担心，过2年之后，等你硬体升级之后，它就会变快了。那他在问，那人又变多，使用数又变多，怎么办？他说，再过2年，我们的硬体跟硬碟都加速了之后呢，它又变快。可是呢，这个 free lunch 这个免费的午餐呢，对软体设计师来说已经结束了。那取代 Moore's Law 的那个定律的，反而会是这个新的叫做Adore's Law。就是说呢，你的一个程式如果它可被平行处理的部分只有 50% 那么不管你有再多颗核心，你最快只会加速到一倍，这样到两个最底下这条蓝线的地方。那 在我们谈到那个平行处理的时候呢，我们会要先把问题分成两类。其实一类是叫做 concurrency， 另外一类叫 parallelism。 concurrency 的意思是说，我们有一件事情，有两件以上的事情同时被一个处理单位来处理，然后使用分时的方式来处理。例如说，我先做 A， 做到一半，停下来，把这个 code stake 往外丢，然后把另外一个的 stake load in register 里面做一做，再分时这样处理。 那另外一种呢是叫做 parallelism， 是说同时间有多个事件被多个物件所处理。那其实呢，这两种呢，撰写这两种程式呢都非常的困难，因为我们有 shared memory state。那 shared memory state 是有什么问题呢？第一个就是又是我个人小弟不才，就是当我们第一次在写一个web counter 的时候，就是网页的计数器的时候呢，其实用 PHP 你会想说，我直接用一个 global variable 一直往上加就好了。 但是事情不是大家想的那么简单，因为你就会发现，怎么加一加，加到最后数字都会不对呢？那就是因为我们就需要用 lock 来做处理。可是呢，有了 lock， 我们就会碰到下一个问题，就是说呢，如果我们太常在程式里面放 lock， 那我们的程式就不会平行处理。我们又回到 Adore's Law， 就是说，你如果 lock 太多的话，程式并没有办法加快。那如果说呢，你 lock 的太少，那当然就是数字会错。 那如果你的 lock 的顺序搞错了，或是它进入的顺序搞错了，那你就会有 deadlock。那 deadlock 呢是非常难做修复的这样子。所以说呢，面对这个问题，就有人提出来许多的解决方案。一种是叫做 functional programming。既然 shared memory state 是所有罪恶的根源，我们就不要再共享任何的 state。我们把 state 所有的物件都变成 immutable。 不可修改的，那么我们就可以加速。例如像是 Scala 这边就是有一个程式嘛，是说我们开一个 list， 它有1、2、3，然后把它转成 parallel array， 然后执行一个加2的动作。那其实那个这每一个数字加2的动作呢，其实是如果是依据你 CPU 有多少个核心而同时被处理的，而不是说它是依序1、2、3这样增加。
那这个是一个解决的方案，就是说，哎，所有东西都是 immutable， 透过 function 的方式来做转换。那还有另外一个想法，就是说呢，那不如我们就把这些 mutable 的 state 封装在物件里面 ，actor 里面，然后只通过非同步的讯息来交换处理。那这边非同步这个字也很重要，因为如果你把它改成同步的话，其实 actor model 就是 object model。那在介绍那个actor model 之前，我要先讲一下 actor model 的历史。那 actor model 它其实是1973年由 Carl Witt 博士所定名的，然后在1980年代由 Gahada 这位先生他把它完成的。那他第一个商业的大型应用其实是 Ericsson 在1980年代所做的一个电信系统。那这一个电信系统呢，它是 highly distributed， 然后非常的同步以及容错的。那通常呢，大家在简介 actor model 的时候都会提到这个，因为这个系统根本是神级的系统，因为它达到了9个9，也就是说呢，它一整年它的停机时间只有31 millisecond。对，所以大家都很好奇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那这个专案呢，其实后来呢，它被 Ericsson 给取消了，但是呢，它的这个所使用的工具叫Erlen， 后来被在1990年代被 open source。 那 Erlen 后来被大量应用在这种制作 message queue 跟 concurrency 的程式里面，例如说现在大家很常用到 RabbitMQ 就是利用 Erlen 写的，听说它的核心只有5000行这样子。那什么是 actor 呢？其实呢， actor 就是一个 lightweight object。 在 Akka 的这个实作里面呢，每一个 actor 它其实只有600 bytes 的大小。那 actor 呢，每一个呢，它是跑在自己的执行序上面，那它没有 shared memory state， 它把每一个 actor 要把它的 state 包封装在自己里面，并且把一些它的行为封装在里面。那是透过那其他的 actor 呢，其实是要透过送讯息来触发这些行为跟更改那个 state。 那这些讯息呢，其实会被放在一个 mailbox 里面，然后依序来处理这样子，所以它同时间最多只会处理一个事件。那很有趣的就是说，透过这个 model 来说呢，你的系统就会变成非常的 scalable， 因为其实你的每一个 actor 它很小。那另外呢，它也非常快，因为你的 code stack 会变得比较小，因为平时我们在做imperative 的 programming 的时候，其实你的 code stack 从外面一层一层累加上来，当 CPU 在 page in page out 的时候，这些动作非常大。但是在 actor model 里面呢，其实呢，它每一个 message 只是一个 reference 而已，因为你的 message 如果也是 immutable 的话，你从 message 从 actor A pass 到 actor B， 其实你只有 pass 一个 reference 过去而已。那每一个 actor 它又不维护自己的 code state， 因为没有一个 code state， 所以就是说它的运算压力比较小。那 actor model 在运作的时候呢，它会比较像是我们在现实生活中的方式，例如说你一间公司收到外部一个需求来，你会说收发员收了之后呢，打开来看了之后，转交给下一手承办人员，承办人做完之后呢，再给下一个，然后再给下一个，最后再说这件事情做完之后，可能不用回到原始收发人，就直接再把这个文件完成的工作递回给交回给原始那个发问的人。那所以说呢，这比较像我们现实生活中的手法，就是说其实每一个 actor 他并不需要跟前一个 actor 手牵手大家一起把事情完成，而是说他是被动的坐在那边等前一手把工作交过来这样子。那接下来那 actor model 就是这样子。那接下来一些是 actor model 的高级比较说高阶的一些概念，例如说他怎么办到这些 fault tolerance， 就是说极度容错的呢？那其实说在这个地方我们就可以引进一个概念叫做 supervisor， 也就是说 actor 呢每一个可以有自己的 supervisor。 那 supervisor 做什么动作呢？当有一个 worker 他说一个 exception 的时候，他如果他没有办法自己做完处理，那其实这个 exception 就会被 supervisor 所接到。那 supervisor 这时候就可以做一个决定，他可以把这一个 actor worker 重开，或者说他把这一串的 actor 重开。
那什么时候会用到重开一个，什么时候 重开多个呢？那你可以想说，如果每一个 actor 它只是做独立的事件，不需要跟其他人互动，那你这时候你只要重开一个 actor 就好。那如果说呢，你其实这一串的你一个 actor 其实它是跟其他有互动的，而他们之间的互动可能有一些相依性存在的话，那你可能就是说你要把一个，如果有其中一个失败了，你就要把其他所有的 actor 重开，叫他从可能从外部的 database 或是从其他地方把整个的 state 全部再重新 全新跑起来。那就像是说有时候说我们说系统不稳，重开机就好了，所以他这边就可以自动帮你重开机。那接下来我要介绍的是一个actor model 的实作，叫 Akka。那 Akka 呢，它是由 Jonas Bonner 所发起的。那目前呢，它是由 TypeSafe 这家公司来维护的。那 TypeSafe 就是 Scala 所有的大神他们一起开的公司，包括 Martin Odesky 跟 Jonas Bonner 以及其他几位SBT 的作者以及 Scala ID 的作者都在这边。那它的implementation 是跑在 JVM 上面，它提供了 Java 的 API 跟 Scala 的 API 来呼叫。那我等一下的简介会使用 Scala 的 API 来做介绍。那同时呢，它也引入一个新多一个东西叫做 Remote Actor。 Remote Actor 的意思就是说，既然我们的所有的沟通都是非同步的，而且是透过 Pass Message 来交换，那我们为什么不能够把有些事情放到别台机器来处理呢？这样子，所以就说他也实做了这 remote actor 的动作。那最下一项呢，就是software transitional memory。这个我比较不熟，因为我没有用到。但是它的意义是说，其实有些动作是需要 actor 之间互相合作完成的。那这个东西呢，就会引入到说，那如果其中一个 actor当掉，那怎么办呢？所以他这边实作的那个software transition memory 就是说呢，你每一个 actor 可以对这一个 STM 来贡献资料，但是只有当每一个动作都完成了，这些 state 才会被 commit 出去。那 actor 呢，除了他核心是一个非常小，好像200K 的 library 以外呢，他还支援很多的 module， 例如说他支援 Akka Camel。他拉进 Camel 这个非常有名的那个Enterprise EBS Enterprise 突然忘记 B 是什么了，然后也支援了 Akka Mist， 它是一个非同步的 HTTP 的服务，就是说你是比较像是 Sublet 3.0 的东西。那还有 Akka Spring 跟 Akka Juice， 利用Spring 跟 Juice 来这样把 Actor 互相的动作给它串联起来。那接着我们要看要怎么样define 一个 actor 呢？那其实它就是很简单，通常我们要先 define 这个 actor 互相沟通的message 的格式，所以要先 define 这 protocol。那在这边我们实做一个 counter， 所以我们的 protocol 就是很简单的两个，一个叫做 increase 跟 get count。那当我们定义完 protocol 之后呢，我们现在接下来是定义一个 actor。那 actor 呢，我们这边就是先定一个说我们一定要 extend 这 actor 这个 base class， 然后每一个 actor 呢，它需要有一个 method 叫做 receive。 那 receive 这边就是一个接下来它的内容就是一个 switch case 的 statement。 那这边就是说，如果我收到 increase 要做什么动作，那我们收到 get count 要做什么动作。那这边我们就是说 increase 的话呢，我们就是加一，然后我们就没有回任何讯息。那如果我们收到是 get count 呢，我们就会说我们要回应某一个讯息给呼叫的人。那这边我们就是直接把这 integer 给丢回去了。那 create 一个 actor 呢，这边是说他 actor 你一定要透过他一个语法叫 actor of， 然后来 create 一个 actor， 然后你拿到的东西会是一个 reference， 而不是这个 actor 的 object。 这原因是说 actor model 里面他不希望你直接呼叫这个 object， 你一定要透过那个 reference 来呼叫这个，透过把讯息送给 actor reference 才能够来这样子传递讯息。那怎么样送讯息给一个 actor 呢？第一个是非同步的送讯息，它叫做 fire and forget。 不过中文我觉得翻译比较好，中文翻译叫设后不理，就是
控制一下。然后呢，它的语法呢，它是用一个惊叹号，所以叫做 ban， 所以你就可以看到叫做 counter ban increase。那另外一个动作呢，你是叫做 send and wait， 就是送了之后呢，等一个一定的时间之后，看看有没有回应。如果没有回应，你就会拿到一个 none。那这语法呢，就叫做 ban ban， 就是两个惊叹号。那你就想说，哎，那有没有三个惊叹号呢？那是有的，它叫做 ban ban ban。不过很可惜的是，在 Akka 2.0的版本之后，它把 ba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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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给拿掉了。这样子，那你这拿回来的东西是什么呢？你拿回来其实是一个 future， 它是比较就是跟它的意义是跟 Java concurrency 里面的 future 是等价的。也就是说，你送出一个物件去执行，那你拿到一个 future 这个 reference 是说这个目前这个东西的执行状态，你可以去透过这 future 来询问执行的状态。所以说呢，你可以说call future away， 就是说等到它执行结束，或者然后你再 call future.get， 那或者是你可以 call future.exception， 看它是不是丢了一些 exception。那当然，如果只有这样子的话呢，你就觉得好像不是很同步化，很好用。那可是呢，接下来你就可以做另外一件事情，叫做你可以说 future on complete， 就是说当这一个 future 这个事件被处理完之后呢，帮我把它的资料做下一步的动作，那就是这样子。那接下来等一下我会有一个比较深的例子来看，哦，就在这里。那接下来我要讲的例子就是比较像是说。例如说，假设我们有一个EC website， 像是 Amazon 哈，还是 PC Home， 你可以想象它的页面上面顶端是会有一个广告的页面，接下来它会有一个搜寻 bar。那当你填入一些搜寻条件，你搜寻了一些物件之后，它跟你说，哎，你的搜寻结果是哪些？然后呢，又另外还会推销你卖某些东西。那这边我就要讲解说，怎么样利用 Actor Model 来快速平行处理产生这个。页面所需要的资料结构 model。 那第一个就是说呢，一个 request 进来，你可能拿到这边像是我 do search， 它有一个 user ID 跟一个keyword， 因为在平行处理环境里面，你可能 session 并不是在本机，你是要去跟那个replication 的 cluster 去要还你 session state， 所以你这边就跟 session manager 说，我要拿这个 user ID 的状态，它回给你的会是一个 session future， 所以说我们现在不急着需要这个 session， 我们等一下来再拿。那接下来呢，我们是要拿广告的资料。那因为呢，广告资料它可能假这边我们假设它跟这个使用者无关，而是说它只有一个池子依序的来供给广告的话，那你就可以说，哎，去帮我要下一个广告。那同样的 search 也是一样， search 它可能跟你个人的行为无关的话呢，你就直接把摄取这个关键字丢给外部的这个内部或外部的一个 search service， 那你拿回来的一样是一个 future。 那最后呢是做 recommendation 的动作。 recommendation 的动作呢，它其实是跟你个人过去的搜寻历史有关的，所以也就是说这些资料可能是存在 session 里面，你需要把 session 再 pass 出去。所以说这边你就可以看到是说，我们用 session future 来说，哎，当你做完这件事情之后，帮我把资料再传给 recommendator， 然后拿回来这些 recommendation。 所以这边这步动作你还是拿到了，还是一个 future。 所以这边这个到目前为止所有动作都还是平行处理送给别的 thread 或是别的机器在处理的。那最后我们要开始把资料包回来，开始跟大家来要这些东西。那所以说用的语法会是说for 每一个东西我们要拿回来什么资料，最后再吐出来某一个 model。 那很有趣的呢，这边还是一个你拿到还是一个 future， 然后直到你最后一步你开始拿 future.get 的时候呢，它才会开始跟大家开始来要这些资料，然后才会 block 出一个 thread 这样子。那讲完，那这边就是差不多讲完这个关于 future 的故事了。那接下来是说 actor 它的生命周期是如何呢？其实 actor 被开起来之后呢，它其实是会跟这个 actor registry 来注册。那它这个每一个 actor 它的 reference 会被放在一个 weak reference map 里面。那 weak
reference map 它的意义是说，你可以在这个 map 里面存某些东西。那如果它没有被任何人指引到的话呢，它未来就会被 GC 回收掉。也就是说，这边它虽然说这 weak reference map 指向了这一个 actor， 但是如果这个 actor 没人用的话呢，其实是会被仍然会被 GC 回收掉。可是同时间，你还是可以在这 registry 里面，在它被回收之前要到它的位置，这样子。那如何跟 actor registry 要一个在本机上的 actor 的 reference 呢？那你可以用 actors for 然后把一个你的 class type 传给他，或者说你也可以再用 ID 来寻找他。每一个 actor 都会有自己的一个 UUID， 或者是你可以指定他一个名称，这样子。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是supervisor 的语法。那 supervisor 语法这边你就可以说我要 create 一个 supervisor。那另外指定他所重新启动的 strategy， 所以这边是用 O for one。那你可以说，然后指定说，哎，这 supervisor 要拦截哪一些 exception？ 因为你可以，这边我的例子是 exception， 就是几乎都接了。那你可以说，在你的例子里面，可以说你可以用 supervisor 来直接比较特定一些 exception。例如说你是 SQL server 的话，你可能直接 SQL exception。如果你拿到一些更奇怪 network URL not found 的话，你可以再把它往上丢，这样子。那这边的三跟一千的意义是说，在一千秒以内，如一千 millisecond 里面，如果被这个 actor 重新启动三次的话呢，表示我怎样这个 supervisor 都没有办法再重启这些 actor， 所以他会再把 error 往上丢。那除了用 actor 这样直接在 create supervisor 的时候连接这个被管理的 actor 外，另外你也可以用 supervisor.link 这个语法来把某一个 actor 跟 supervisor 做连接。那接着我要讲的会是 remote actor 的东西。那 remote actor 有两种，一种是由 client 启动的并管理的 actor， 另外一种是 server 启动及管理的 actor。 那 client 启动的 actor 呢，它的语法会是这样，是说帮我在远端这台机器这个 port 上面的Akka server 启动这个 actor， 那你会收到一个 actor reference， 之后你就可以对这个 reference 来做一些就像在本机做执行一样的动作。那另外你也可以有 server managed actor， 那你就是 server 启动之后呢，你可以就是把它推向本机的一个 remote registry， 在这边注册，然后之后呢，远端的机器就可以透过remote actor for 这个方式来从远端这样子把这 actor 的 reference 拿回来。那所以这样的隐含的意思是说 actor reference 呢，其实它是 serializable 的，所以说你其实可以把 actor reference， 你不用透过远端呼叫这种方式去跟他要，甚至你可以把它直接存成档案给别人，或者是说你在 deploy 的时候呢，你其实你可以把它丢向云端的某一台central repository 放在那边，像是 zookeeper 一样。你就说你如果有一群 server， 它其实都需要某一个服务，你就把提供这个服务的 actor reference 放在某一个位置上。那变成是说呢，你在 deploy 一个 new service 的时候呢，其实你只是把你先启动另外一群新的机器来提供服务，然后再把这个 reference 给它换掉。那当其他机器去执行的时候，他去要这个 reference 下来，欸，他就可以自动就跟新的这一群机器来沟通了。那最后我们要讲到就是谁在用 Akka。 那 Akka 呢，其实它最多被使用的地方是用在 rule based 的 system， 例如像是交易系统，证券交易系统。为什么呢？因为通常是说大家在买卖股票的时候，股票公司收到一笔订单的时候呢，他会说，欸，我要先检查这个金它的股价，它的客户来的价钱是不是在目前的成交价的某一个范围之内？下一步要检查，另外要检查的是说，哎，它有没有足够的保证金？还要再检查是说，哎，它可能说它在这个股票它已经单一持有太多，或者是它是放空，有一些其他的限制，以及说，哎，说不定证券它自己本身就已经有这个股票在手上，自营商他不需要再去公开市场来买卖，然后才来做这个动作。
所以说这一串东西其实股票交易它是 rule based， 是非常的每一个动作是非常 atomic， 可以被平行处理的。那所以说他们就非常的大量利用这些东阿卡这些 actor model 在做证券交易上面。因为你可以想象说刚刚的 future 的案例，它就是 ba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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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送了，不对 ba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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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直送了200个讯息出去给外一个，然后再等他们回来，然后利用 boolean operation， 可能说如果某一步传回 false， 他就直接传 false 回去了。那另外 Akka 呢还被用在 game system 上面，在做 game 上面这样子。然后请问大家有什么问题吗？请说。请问一下，是刚才就是我看到你说把那个 reference 透过 storage 或者其他方式去学，那它这样会不会影响到 GC 在 collision 的时候会造成一些 leaking 或者什么之类的？应该是说你可能把这个 service 的 actor reference 丢出去，但是你可能提供这个服务的它已经被关机了，那是有可能。那如果你这时候你尝试跟这 actor reference 送资料的话呢，你是拿不到回应的。那可是这就是非同步的道理，就是概念，就是说你送的工作出去，人家并没有责任一定要回应，所以你在写程式的时候，你就要预期到说可能外部没有回应回来，这样子。不好意思，我想请问一下，你有比较过阿卡跟其他 actor model 的环境的效能吗？像是。我们知道就是很多 actor model 它都是非常依靠底层实作，像 Node.js 它都是 non-blocking IO， 然后 Erlang 有 Lightweight Thread， 那有没有这样的效能的分析？我自己是没有做过，所以这方面我不大敢讲这样子。好，不好意思，我还是不太了解这个 model 要怎么解决 risk condition 的问题。Race condition 是说，当你有一个状态会被两个物件所，两个不同的 thread 存取到嘛？那所以说，它这边是把存取的动作封装在单一的 act 里面，那一次只有一个事件可以进来，这样子，就像是刚刚那个 get count 跟 increment 的动作。所以说，你可以想象是说，如果有人送 increment 这个讯息，它一次只会被处理一个事件。然后等它完全处理完才会回应。例如说，或是你说 increment and get 这个动作，它也是会说加完然后回应才等下一个讯息，所以并不会有发生说，哎，你处理到一半有另外一个 thread 插进来来处理这一笔资料这样子。就是说，现在这阿卡这马拉基本上是就是说用 event 来代替 locking 来做这个事情嘛。那如果在某些情况下，就是说我们需要比较高的 locking 的 performance 的时候呢，它要怎么处理这个问题？还是说它基本上就不允许这种事情发生？就是说，因为就是说，如果当我们如果用 Spring Arc 的时候，其实它假设没有平行的状况，它实际上可以比较快的进入拿到这个 lock 并且去执行事情嘛。对，但是如果用那个 event 的方式的话，基本上他一定要先进 event queue， 然后用那个对，所以用另外所以在做这个事情。好，那可是这个 performance 一定会比直接的你去做那个 spin lock 来的慢。对，那我的问题是说，在这种 actor 这 model 里面，是不是他就是干脆就禁止这件事情，还是说他有其他方法来处理这个问题？我想，用 Akka 的 library， 它并没有阻止你继续用其他目前现有的 locking 的机制嘛，所以其实你是要来看是说你能被平行处理的元件的步骤到底是哪一些，你要把它独立出来这样子。了解，这个好问题。好的。OK， 那还有问题吗？没有问题的话，那我们就掌声。还有一个问题，不好意思。不好意思，我想请问一下，就是在阿卡这个 framework 或 library 里面，它有没有提供什么
load balancing 的机制。然后它的 actor 这个东西，它是在单一台机器上面 run 的，还是说它可以 migrate 到其他机器上面去？是有的，它在 1.0 目前它没有实作太多的 cluster 机制，你要自己把这些 actor reference push 到某一个别的地方去。那它在 2.0 里面呢，它将会提供 cluster 机制，你可以说我现在把在说我要这一群的 Akka 的 server 里面帮我起一个服务，那你不管这个服务是起在哪一台，你之后就是往那个 cluster 里面送资料，或者是说你可以跟这一群 cluster 里面 broadcast 说我现在有一件事情，你们帮我把这件事情做好，这样子。好，午餐时间。好，那我们就谢谢那个何坚，掌声鼓励一下。上服务一下，就是我们这个，请大家到那个，如果还没有领餐券的，可以到报台去领餐券，然后在两侧跟交易厅的话，可以领便当。谢谢各位。